院市立委郑运鹏选前扫街，左右有妻儿相伴，儿子的高颜值更成为热门关键字，不但登上各大媒体版面，就连演艺圈大咖化妆师李明川都发文说要支持郑运鹏的儿子原地出道。比出二号催票，郑运鹏脸书晒出多张合照，就有网友说儿子神似韩国男星车银优，颇有台湾男歌手林志颖的 feel， 也有人开玩笑说都想要叫郑运鹏一声岳父了。确认是本人。跟朋友打闹，个性活泼。其实过去桃园市长选举，儿子德德就已经爆红过一次，如今再度登上热搜 ，IG 粉丝人数也从1000多暴涨到4.8万，还传出不少经纪人竞相签约，也让郑云鹏发文笑说：“请大家不要忘了，他才是德德的爸爸。”看到镜头赶紧落跑，腼腆害羞的模样让不少人都要融化，网友纷纷挖出德德小时候的照片，直呼根本就是小正太，甚至还有粉专发文笑说德德根本就是选前之夜最美的风景。受到关注的还有他，留着一头秀气长发，常常为动物议题发声。国民党选前之夜时，站在侯友宜身后的李茂谦，拥有清秀长相，颜值超高，同样引起网友热议。随着选战画下句点，意外成为候选人身边的另类焦点。华视新闻吴雄元、许廷伦，桃园报道。嗨，大家好，我是颖彤，想要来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